盘点世界上评分最高的运动番，强风吹拂也只能排倒数。第7，超智游戏 MAL 评分 8.33， 这是一部斗智型的棒球番，也可以说是棒球版的赌博默示录。别看它是一部运动番，动画内容讲述的却是场犯规大战，比赛双方都为了抢先犯规而展示出了各种犯规技能。故事的主人公杜九地东亚原本是一名活跃在冲绳的业余赌球选手，但在他的身上充斥着棒球赌球无败绩的神话。他的取胜之道不仅仅源于棒球技术本身，而是他将心理战发挥到了极致。不同于其他的热血棒球动画，超智游戏从战术策略角度为我们开拓了新的思路。主角东亚不按常理出牌的做法，颠覆了我们对比赛的认知。结局精彩的反转，敌我双方心理的交锋，所有要素层层铺垫，让观众们充分体会到了智斗的快感。第6，强风吹拂 MAL 评分 8.39。毫不夸张地说，这是一部看完让人想要跑步的动漫。当我在看这部番之前，以为番剧内的角色都会潜能爆发并开启外挂模式，但当我真正看番时才发现，原来强风吹拂是那么与众不同。